羽球大赛天后，马琳夺三座世锦赛冠军，创史上第一。西班牙前球后马琳 Carolina Marin 今天在2018世界羽球锦标赛女单冠军战中，以21、11、21、13直落二击败世界第三的印度一姐新度 PV Sindhu， 再次夺冠，这也是她第三次在世锦赛夺冠，创女单史上第一人。马琳在2014年世锦赛击败中国女将李雪芮，夺得生涯首金，当时成为西班牙历史上首位羽球世界冠军。2015年她击败印度前球后，2016年遇到里约奥运，世锦赛停办。2017年马琳不敌日本女将奥原希望，今年世锦赛她则是打败新度，三度夺冠，创女单史上第一人。马琳还拥有一座里约奥运女单冠军，成欧洲史上第一人。此外，她还夺得四座欧洲羽球锦标赛冠军，也是女单中最多。马琳还拥有一座里约奥运女单冠军，成欧洲史上第一人。此外，她还夺得四座欧洲羽球锦标赛冠军，也是女单中最多。